陆总，到了该跟他们摊牌的时候了。我写了一份通电，你拿去看看。北京中央人民政府毛主席、朱总司令、周总理、人民革命军事委员会并请转人民解放军各野战军司令员。人民解放大义昭然，举国素以归心，仁者终于无敌。抗战8年，云南民主思潮普遍3移，革命原有历史，响应何感后人，不易胜利抚临。国民党反动政府私心滔天，排斥异己，虽发生云南政变，且借机将数万健儿远募东北，地方民众武装剥夺殆尽，全省行政首脑形同傀儡，以特务暗探钳制人民思想，以警察宪兵监视人民之行动，时机已至，不惜任何牺牲，解放云南。兹以坚决之行动，尽应尽之义务，但求有利国家，有利人民。自本日起，脱离国民党反动政府，宣布云南全境解放。卢汉率领全体文武官员，暨全省民众，叩汉加一。我念完了。这是云南人民的心声，也是云南的方向。就怀疑他是共产党，下令打死他。是。拦住那辆车，开枪打死他。有危险啊！快，开快点！站住！你们谁也不许走！兄弟，
住手！跟了我10几年的兄弟，你们就这么打死了他？谁开的枪？谁开的枪？他和范天喜是一伙的，郑挪开，不要耽误我的时间。你凭什么说他们是一伙的？有什么证据？你们去哪儿？我刚接到美作急电，命我飞赴海南岛协助薛岳建立防线。但是云南的事更大，我准备去1、2天就回来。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云南整个的特务系统就交给你了。这是伟作对你的信任，有问题吗？飞机在等我，我回来再听你汇报。怎么？你也准备像鲁超一样拦住我的车吗？你怎么满头大汗的？紧张什么？他的手指一直在扳机上，只要您说去台湾，他就敢开枪。我早就注意到了。快点开，但愿我这辈子再也见不到他了。报告，别来。朱主席，刚才机场来电说毛人凤坐一架飞机走了，我们的人没有拦住。他刚才还在指挥抓人，现在就跑了。他肯定是听到了什么风声。陆总，不能再耽误了，得马上行动，否则会很被动。好，那就按原来的计划，今晚举旗。我还要宴请一下英法美的领事，以此迷惑他们，同时扣押张群，并以他的名义把中央军的几个军长、空军和宪兵司令都召来，尽数扣押，同时全城统一行动。还有，军统特务的力量不可小视，对徐远东一定要采取措施。我去吧。我派一个团跟着你，这样我就放心了。不用，我自己去。多少年的恩怨，也该有个了结了。15年前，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我就断定，你一定是我追踪的目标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始终相信我自己的判断。范天喜，你能告诉我一句实话吗？你是不是那只云雀？你追踪的目标一直没错，我就是云雀。
杀了你！怎么了？哪儿打枪？我知道你是来策反我的，你有什么条件？我的条件就是你的天良。滇越铁路、抗日、救龙云，在这几件大事上，你算是有良心的，起码你还是个爱国者。天下大势已定，你我都明白。你开条件吧。我只有一个条件：我的弟兄们放下武器后，你一定要保证他们的生命安全。我可以保证。你们什么人？要干什么？奉卢长官命令，我们将你扣押在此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不准离开这个房间。看来卢汉真的造反了。时间快到了，来开会的人也应该到了。李军长、于军长，你们二位怎么坐一辆车来的？我是搭于军长的顺风车。老徐啊，张长官到了吗？啊，他在里面。沈司令和李司令也来了。今天晚上的会议什么内容？今天晚上的会议内容，我还真不知道。里面请。好，请。行。请二军长交出配枪。我是军长，奶奶的，我交枪啊！啊，于军长，别动怒，这是张长官的命令。你看，我不是也没带枪吗？啊，这就对了嘛。二位军长，里面请。行，好，走。张长官，怎么这副模样？这儿怎么有这么多兵啊？本来以为你们不会来，结果你们还是来了。唉，我们现在成俘虏了。什么意思？啊？卢汉反了，把我们骗来了。宣动！宣动！不要讲，他也没有办法，我们只能听天由命了。罗主席，该到的人都到了，都请到了会议室，警卫团的人在看着他们了。太好了，我们马上到会议室，宣布云南和平起义。
现在是12月9号晚上10点，这是一个重要的时刻，是一个改变云南命运的历史时刻。我率领全省军政人员正式宣布，云南起义。好。为保全云南1200万人民之生命财产，实现真正的和平、民主、统一，特自本日起脱离国民党，反动中央政府，宣布云南全境解放。我现在发表命令如下：回头，春姑娘，喝碗粥吧。老爹，谢谢您这些天对我的照顾。一家人说什么两家话呀？你听，外边多热闹啊！人们在欢庆解放，云南天亮了。听候中央人民政府军事委员会的处理。第三，各专员、县长应坚守岗位，照旧维持地方秩序，听候人民政府接管。第四，全省民众应各安。会长，首长，卢汉在昨晚10点宣布云南起义后，毛主席和朱老总今天都发来了贺电，在重庆的刘正首长也向卢汉发去了电报，表示赞赏。好。哎，敌人那边有什么动静？云南起义，蒋介石在云南建立反攻基地的阴谋未能得逞，但他不甘心失败，他认为云南保安部队的力量不堪一击。我们已经截获了电报，他准备发动第8军和第26军进攻昆明，妄想扼杀云南起义，已经下令成立了指挥部，派曹天阁代理第8军军长，派彭佐熙代理第26军军长，严令两军为营救被扣押的李余2个军长，务必死力攻取昆明。首长，刘邓首长从重庆发来的电报。刘邓首长已下令，陈宋兵团已加速向云南进军，命令鲁部速向云南靠拢，和卢汉配合，消灭蒋介石在云南的军队。好，我们准备行动了。是。卢总，天喜啊，毛主席和朱总司令昨天晚上发来电报以后，今天又来了电报，对云南起义再一次的加冕，并针对云南的具体情况做了具体的指示。我已经按此成立了云南临时军政委员会，在共产党解放军接收之前，负责所有的云南工作。现在云南各县和国民党驻滇机构都在响应我们的起义，全城都在庆祝和平解放。但是老蒋不甘心，他任命汤尧为总指挥，指挥部就设在了曲靖。第8军和26军正在向昆明开进。天喜，军事上的事情就全靠你了。现在，我把整个昆明的城防也交给你。我们起义
敌人一定会猖狂的反扑。在解放军到达之前，我们一定要保护好昆明，打好这场昆明保卫战。你放心，滇军有着光荣的传统。老蒋的部队虽然都是精锐，但我有信心战胜他。报告，来。罗总司令，这是张群先生给您的信。他希望您能释放他，让他去香港。他保证从此不再过问政治。我是陪杨代主席一起去的，也转告了他，起义是云南人民的强烈愿望，这也是顺应民意、弃暗投明。希望张先生和我们一致行动。他是怎么回答的？他说他一生都是国民党员，和蒋介石私人关系密切，这是大家都知道的，所以他不能和我们一致行动。他说如果你让他走，他会一生很感激。张群过去也是多次给我们帮忙。徐远东，我让你说实话，你是真心的起义吗？我内心不是很情愿，但这是我的选择。我既然做了，绝不后悔。我相信你这是心里话。机场有一架去香港的飞机，我会下令放行，你马上护送他去香港。是。张长官，这是卢主席为您送行的飞机，请吧。看来卢主席还真是有情有义啊！走，咱们上飞机。好，我是奉命来送您的，您走了，我就可以回去交差了。卢汉派你来送我，这意思你还不明白啊？他不就是要给你一条生路吗？我明白他的意思，但我也告诉了他，我既然选择留下来，就不后悔。你傻呀！你可是保密局的少将，特务头子。我看共产党肯定饶不了你，不杀你的头，也得关你一辈子。哦，你是不是为了这件事担心呢？你放心，我来帮你撇清和担保。张长官，我在云南10几年，我们造成了多少流血和死亡？这就是一笔债啊！总得有人留下来，为我们做过的事情负责。既然欠债人都跑了，我愿意留下来替他们还债。我知道共产党不会轻饶我，我也不指望，如果坐牢能够减轻罪过，我愿意留下来坐牢。行，你是条汉子，你保重。
李东，下车，下来。我们是共产党游击队，什么人？下车。我是保密局云南站站长徐远东。你就是徐远东，你双手沾满了人民的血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是，走。云南解放后，徐远东被正式逮捕，关押在战犯看守所，直到10年后被特赦。第8军由右翼，第26军由左翼，兵分2路对我军进攻。他们还出动了飞机对我阵地进行轰炸。而我军的数量和武器上都处于劣势，他们欺负我们是由保安团组成的部队，以为我们守不住昆明。这次我们就是要给他点颜色看看。听外面的枪炮声，他正在狂轰滥炸，看样子他们想全歼我们。我们电军从来就没有后退的习惯，这次我们一定要守住阵地，保卫昆明。不过是垂死挣扎，我军虽处于劣势，但是人心向好，外有援军，内有粮草，只要顶着，就一定会胜利。当年我们能以烈士军顶住日军，这次我们同样不怕他们。报告军总，第26军在跑马山、大板桥一带向我们发起进攻，第8军也在猛攻黑龙潭和金店一带，战况非常激烈，我们牺牲很大。各位，你一定要顶住3天。解放军就能赶到。总之一句话，绝不能让敌人进到昆明来。明白。走，我们去跑马山。李军长、于军长到，请他们进来。是。请坐。2位军长，第8军和第26军正在打着救你们的旗号猛攻昆明，其实这根本就是没有用的。今天喊你们2位来，是想给你们个机会。你想给我们什么机会？我想放你们回去，回去命令你们的部队停止进攻，云南要和平解放，我不想再打仗了。你们是老蒋的人，他现在已经逃往了台湾，在大陆已经没有你们的立足之地了，犯不着再为他卖命，懂吗？我懂。只要卢主席肯放我回去，我马上带领26军撤退。说实在，我也不想打内战了。好，那你呢？李军长，我是徐蚌会战的幸存者，如果投共，那时候我就投了，所以我没法给你保证。好，你想打仗，我也放你回去。那我们就在战场上一较高低。来人，送2位军长回去。总之，你们的命运掌握在你们自己的手上，你们看着办吧。明白。明白。行。
我们已经打对敌人2次进攻，现在敌人又开始攻城。伤亡怎么样？丁团长阵亡，我们损失不小啊！现在关键是子弹严重不足。不过您放心，我们绝不后退一步。这就是精神，我们滇军靠的就是这股子精神。报告，吕座，敌人又开始进攻了，陈团长被炮火击中，牺牲了。司令，我手下的3名团长都不在了，前面不能没人指挥啊！我这就赶过去。老马，都保重。司令放心，这次云南起义，全体官兵期待已久，你就看我怎么杀敌吧。马上去传达我的命令。从现在开始，我的指挥所就在跑马山。是。军座到！军座，军座，卢汉把您放回来了。卢汉把我放回来了，他是被我们打得吃不消了才放了我。战斗情况怎么样？范天喜在跑马山亲自指挥滇军，经过1天1夜的激战，没剩几个人了。我们准备再次发动攻击，将其消灭。但出现一个突发情况，我们有些犹豫。什么突发情况？我们的左翼26军突然停止攻击，撤出战斗，就剩我们第8军了。于承万这个老狐狸，他是被卢汉说动了，我们不要管他，把所有兵力调上来。卢汉投共，范天喜是首恶，我要消灭滇军，拿下跑马山和范天喜的人头，明白吗？明白。班长，我们子弹已经快没了，我们也没多少子弹了。我们再坚持2、3天，解放军的大部队增援就到了。能坚持2、3天，只有一个办法。炸掉敌人的炮兵阵地，兄弟们，集中所有的手榴弹！是。上！卢主席，重庆急电。邓小平已下令解放军杨勇兵团星夜兼程，很快就可以到达。解放军边纵部队李坤明也不远了。太好了，把这个喜讯马上通报全军。是。
不能停止，一鼓作气，乘胜追击，彻底打垮敌人。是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哪儿来的这么多炮弹？是不是滇军的援军到了？报告，军总，不是滇军，是解放军！解放军大部队到了，我们被包围了！不想当俘虏，赶快换士兵的服装，躺在地上装死！虚报会战，我就是这么逃命的！快！是。别动！别动！别动！ 师长了，我们从东北打到华南，终于回到云南了。云南的解放和你的贡献是分不开的，我们这些人都得感谢你啊！报告，首长，北京电报。你不能参加云南解放的庆祝了。北京方面让我转告云雀，速回广州，有更新、更重要的任务等待他去完成。 那好，我就不进城了。请转告卢汉，我感谢他，使云南获得了新生。也请转告他，我会全力完成任务。这就是他的传奇，也是我的故事，更是云南从30年代到解放的历程。云南是一个有着光荣传统的地方，今后必将发扬光大。我要祝福我们的祖国。 他今天是如此强大，就不会再遭受外辱和强权的侵略和欺凌。过去那耻辱的一幕，永远不会再重演了。天无边，地无限，心有怨，何怕闲？光谋的是信念，纵横的是方圆，牵挂四季炊烟，道不远。 人自灭，情有缘，何惧难？烦恼的是桑田，驰骋的是流年，笑看咫尺人间。
山盟的异乡，以梦想拼跳，过往英雄的咆哮，随风飘摇。想拼跳，过往英雄的咆哮，随风